子清，爷爷过来了，我们去接爷爷好不好？我们接爷爷去。好开心呢。打扮的漂漂亮亮的，扎个小辫子。但是妈妈扎辫子的技术嘛，也就比爸爸强一点点了。扎这样子的，这个辫子符合这套衣服，你想是吧？嗯，好，一个小哪吒。你们觉得扎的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好，走吧。那我跟外公拜拜，走了，我们已经不认识了吧？他过年到现在了，几个月啊？半年了。半年没见了。爷爷来，爷爷，爷爷在那里呢。爷爷，爷爷，爷爷在等你呢。叮叮叮，小区这边下车太热了。爷爷，真的呀？爸来了。爷爷来了。爷爷来了。认不认识我？大半年。就是爷爷，爷爷。爷爷不外叫。跟爷爷握手。好，不外叫，叫爷爷。在项目过洗不干净的项目，这是这是手怎么了？我爸现在做的工作是烧锅炉，锅炉工。哇，这样的天气40多度，怎么受得了啊？是太热了，让他别干了，要干。爷爷给手机你。好痛啊，好痛啊，我真喜欢玩那个音乐。这个宝宝是谁呀？我是你爹。你爹出来了，你爹我来给你拿去。吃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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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累了，所以长磊，我说，我过一两天不上班。你做那个干的？师傅姐又跑了，那我不辛苦的。喝点奶水吧。啊，是，哎呀，你看，咬这么一大口，你看。爷爷，你叫爷爷。压低脚下去。这小气人的。好吃吧？跟爷爷聊天了是吧？吃西瓜。你几时过来的？我在那家里啊，家里是十点，十点钟家里准备。哦，还做那个黑色警察。这家三天之内做就没事。爷爷在哪里？爷爷在哪里？啊，对。哎，对。爷爷，太聪明，你经常视频看见的，他不会弄错。给爷爷打个招呼吧。对对对。还学了是吧？哎，又一两件拿出来了。拿出来自己会装，会装回去是吧？重新大意。